大家好，提前通知相關國家後，中國海軍星期一7月6日從位於中國近海的一艘核動力潛艇向南太平洋試射了一枚彈道導彈，據稱精準擊中了8000公里外的目標，理論上射程可達12000到14000公里，可從中國近海打擊美國本土任意目標。這次試射剛好在北約峰會前一天，時間點很敏感。此舉意味着中國具備實打實的2次核打擊能力，實力擺在那兒，所以美方沒有發表任何官方意見。中國此次罕見的戰略力量展示，飽受到澳大利亞、新西蘭、日本和台灣地區的批評。德媒也進行了相關報道，我們看看德國《時代報》是怎麼報道的。中國核潛艇在南太平洋試射導彈，中國軍方稱已在南太平洋海域完成了一次導彈發射試驗。澳大利亞、新西蘭、日本3國政府均對此演習表達擔憂。據中國軍方消息，解放軍於南太平洋開展導彈發射活動。海軍表示，此次遠程導彈試驗取得圓滿成功。該導彈由一艘核動力潛艇發射。官方通訊社新華社稱，導彈並未搭載實彈彈頭，僅配備模擬彈頭。中國人民解放軍表示，此次試驗屬於年度軍事演習框架內的常規演練，完全符合國際法規定。相關涉事國家已提前收到通知。軍方在聲明中強調，本次試驗不針對任何特定國家。官方補充說明，導彈落入預定海域，但並未披露具體落點位置。中國上次試射洲際導彈是在2024年，此次試驗被認為具有破壞地區穩定的影響。區域多國對此表達擔憂。據媒體報道，澳大利亞外長黃英賢表示，澳方已向中方明確表態，我們認為此次試驗會破壞地區穩定。日本政府稱已獲知導彈發射一事，並要求中方重新考量相關試驗。日方聲明寫道，我們已就中國軍方日益頻繁的軍事活動表達深切擔憂。中國有關部門已向日本海上保安廳告知，試驗可能產生的太空殘骸或將落入日本專屬經濟區。新西蘭政府也表示，中方在試驗開展數小時前通知了新方。新西蘭外長溫斯頓·彼得斯稱，我們已與太平洋其他鄰國立場一致，不希望中國將南太平洋當作導彈能力試驗場。好的，各位，報道很簡短，我覺得這家媒體報道有些錯誤，比如不是在南太平洋試射，而是從中國近海的潛艇向南太平洋試射了導彈。那我們接着看網民評論。第一條評論：為什麼總要特意點名這艘潛艇採用哪種動力？很奇怪，只有涉及核動力潛艇時，媒體才會這麼寫。我從來沒有見過報道裡會寫中國、俄羅斯柴油混合動力潛艇。繼續往下，沒完沒了的炫武揚威、武力恫嚇，用不了多久，他們又會去衝撞菲律賓漁船。周邊沿岸國家如今全都緊張得不得了。再往下，新西蘭外長說，我們和太平洋其他鄰國一樣，絕不樂見中國把南太平洋當作導彈性能試驗場。於是這位網友說，那你們為什麼允許18000公里外的核大國在南太平洋設立軍事基地，還參與圍堵中國？事情永遠都是同一個套路，當地沒人願意承擔傲慢且富有工具性地緣政治帶來的後果，卻又百般討好美國，甘願充當其附庸。新西蘭外長先生這麼做真的划算嗎？下一則，挺好，先進技術指中方核潛艇導彈試驗，船上還能搭載核彈。反觀德國呢，山地步兵還騎驢子，只傻乎乎的給男性設義務兵役，坦克裝備老舊過時。出錢的是德國，拿主意的卻是別人。繼續往下，那種認為所有人本性向善，無人渴求戰爭，且世間一切罪惡與戰亂皆源於西方殖民主義、資本主義、美國、以色列以及納粹的想法，如今已經站不住腳了。再往下，但凡有能力，每個國家都會這麼做，這是各國正當權利。我們西方不也常掛在嘴邊一句話，備戰方能守和平？大體上我也認同這個道理，
但存在保留意見。我的顧慮在於，進攻性武器絕不應強大到足以打贏一場戰爭，這會催生危險的誤判。但依靠進攻性武器形成足夠威懾，讓對手無法取勝，這就足夠了。下一則，朋友們，在這裡我想問大家，你們還記得美國發起的所謂四方安全對話集團嗎？他們包括4個國家：美國、澳大利亞、日本及印度。其目的當然是為了死死鉗制住中國。這位網友的記憶力不錯，於是他說，面對四方安全對話集團咄咄逼人的姿態，再加上澳大利亞近期大批採購潛艇，中方必然會做出回應，實在遺憾。好的，下一則，看看這幫德國選擇黨的廢物，如今全都替中國說話，反過來對抗德國以及其他民主國家，笑死！呵呵呵，這妥妥就是叛國，背叛國家利益。繼續往下，事實就是那些全程和平的示威動作，既沒有死亡威脅，也不像激進納粹示威現場那樣充斥大規模性侵恐嚇言論。我為這些反抗法西斯、反抗國家公敵的正直示威者感到自豪。時代報評論區裡那群德國選擇黨水軍大軍，就是佐證我觀點的最好證據。現在又要來一堆惡意點讚虛假賬號，還有來自巴爾幹地區受僱水軍來槓我了。德國世界報也報道了，但多了一點，那就是同時間中俄正在舉行聯合軍演。我們接着看網民評論吧。第一條評論，總司令習帶着他一眾附庸盟友，不過俄軍這場演習耗資巨大，這些經費本可以用在烏克蘭戰場上。另外，部署在中國附近的俄羅斯艦隊之後會逐步換裝潛艇。咱們看跟帖，沒錯，現在俄羅斯離開中國根本寸步難行，況且習還想讓中國恢復昔日帝國版圖呢，為此他還需要侵占俄羅斯的領土。這位網民也跟貼，而我們卻靠購買中國商品為這一切買單。下一則，報道中說中俄開展海上軍事演習，於是這位網民反駁道：“那又如何？北約同樣也在搞軍演。6月初，2026年度波羅的海行動演習 BALTOPS 2026在波蘭格丁尼亞拉開帷幕。這是這項年度波羅的海上軍演的第55屆了。演習由美國海軍主導，來自15個國家的約6000名官兵、20艘艦艇協同參訓。這場北約軍事演習為期2週，按照慣例會在基爾週開幕之前於基爾結束。德國之聲補充，其實前幾天，具體說從6月24日開始，直到7月31日，美國夥同他那些所謂盟友，一共31國，在夏威夷群島及周邊海域進行聯合軍演。咱們看跟貼，這事兒我之前沒聽說，太可惜了。但習正咄咄逼人地對台灣提出主權訴求，普京放任烏克蘭境內發生屠殺，德國境內也有同類情況，歐洲都被波及，這一切都說明這些軍事集團絕非善類。再往下，那又怎樣？那些成天指責我們說只有西方在不斷激化局勢的水軍都跑哪去了？軍備擴張這件事最無奈的一點就是一方加碼，另一方就必須跟進，不然乾脆直接放棄算了。再往下，既然美國這個老大還明目張膽地提出領土主張，習近平憑什麼要克制退讓？俄羅斯在這當中反倒更像是被利用的棋子。下一則，憑什麼俄羅斯能和中國結盟，烏克蘭卻不能和我們站在一起？看跟帖，你什麼意思？海上威風演習自1997年起每年舉辦，是烏克蘭聯合美國以及其他北約成員國在黑海與亞速海開展的海上軍事演習。再往下，一旦金磚國家的經濟或安全利益遭到嚴重威脅，各成員國就會團結一致。正因為如此，當下正是改善對俄關係、停止將中國推向對立面的最佳時機。如果無視新興勢力陣營的形成，甚至進一步激化對立，
長期來看將會承受經濟與地緣政治層面的雙重損失。明智的外交政策應當立足於對話與共同戰略利益，而非無端升級對抗。想要實現這一點，德國需要更換執政政府，歐盟領導層也必須重新改組。看跟帖，你純粹是一廂情願，想當然了。金磚各國之間差異極大，各方利益分歧嚴重，根本不存在共同立場。再往下，為什麼非要出現澤連斯基這種戰爭販子？他放任手下襲擊莫斯科沒有目標，等到普京反擊時，又到處哭着尋求援助。下一則，看吧，這又一次證明西方把俄羅斯推向中國懷抱，看成一場外交與政治層面的傑作，真是可喜可賀。繼續往下，瞧瞧，這大概就是所謂以貿易促變革政策如今僅剩的殘局。在中國政府扶持下，中方從我們的高校和企業裡掏空吸收了全部技術知識。當初呀，到底是誰想出了這麼個餿主意，白白把我們的專業技術拱手送給中國人？印度賈康杰所在的這家媒體 First Post 也做了報道，大意是中國近日在太平洋海域開展導彈試射，此舉遭到澳大利亞、新西蘭、日本等國批評。中方表示，該導彈發射屬於例行軍事訓練。多家報道稱，一枚巨浪3洲際潛射彈道導彈由一艘094型近級戰略核潛艇發射。上一次中國向太平洋海域試射彈道導彈是在2024年9月。本次導彈試射當日，澳大利亞與斐濟簽署了共同防禦協議。與此同時，中俄今日在太平洋開啟為期1周的海上聯合演習。我們也看網民評論，看看三個們的三觀如何。第一條評論：中國只是試驗自家武器，美國卻在真實戰場上動武，結果反倒把中國說成是威脅。繼續往下，美國會定期試射不帶核彈頭的民兵3洲際彈道導彈，以此驗證本國核武器的可靠性。導彈從加州太空基地升空，飛越數千英里太平洋，擊中馬紹爾群島附近靶區。美國事前沒有告知任何國家，卻從來沒人對此提出抗議。再往下，所以只要是北約及其一眾軍事盟友開展這類軍事試射，就完全沒問題。接下來的日子有的看了。下則，問題就在於中國不開展戰力試射時，那些批評者說中國是紙老虎，宣稱軍力只是紙上談兵，沒有實戰驗證。可一旦中國真的進行戰力試射，同一批人又指責中方舉動具有挑釁性，怎麼做都有錯，典型的只准州官放火，不准百姓點燈。好的，再往下，那你們打算怎麼辦？制裁中國嗎？再往下，千份書面表態也抵不上一次這樣的導彈試射，這才是和西方對話該有的語言。切勿妄圖憑借武力干涉中國內政，阻礙中國發展。這麼做只會落得兩敗俱傷。下一則，這款彈道導彈射程可達12000公里，並非印度方面所說的9000公里。再往下，這完全是向印度、日本以及其他這類附庸勢力亮出硬核實力。再往下，美國往太平洋馬紹爾群島方向試射民兵導彈就沒事，中國在同一片海域發射導彈卻要遭到譴責，十足虛偽的混賬邏輯。下一則，美國牽頭組類各類抱團針對中國的小圈子，為何部分媒體反倒來質疑中國？澳大利亞、日本、印度以及諸多太平洋島國都成立了名目各異的合作集團。下則，他們能拿中國怎麼樣？哼哼哼，中國可是個超級大國。繼續往下，這釋放的信號很明確，中國無需在太平洋設立軍事基地，因為他們的武器射程足以覆蓋目標。再往下，我不是想轉移話題，只是想擺明一個事實：過去1年裡，美國所作所為絕非猜測，全都是確鑿發生的事實。入侵委內瑞拉，襲擊伊朗，還
還公然放話古巴會是下個目標。美方還聯合伊朗周邊勢力，非法強行封鎖了霍木茲海峽部分水域。美國不只向各國軍事設施發射導彈，甚至針對委內瑞拉近海的木質漁船開火，僅懷疑船上人員走私毒品，還出動無人機在南美海域擊殺所謂走私者，手段過度且完全違法。可即便做了這一切，西方各國反倒對中國在南太平洋試射洲際彈道導彈感到震怒，難以接受。順便一提，美國自己就經常開展同類試射，俄羅斯等國也一樣。說實話，難道沒人看出來西方報道裡根深蒂固的偏見嗎？我並非不願譴責中方此次試射，前提是所有人能一視同仁，不能只針對一個國家的洲際導彈試射，而是所有國家都該被同等批判，這才是我質疑的點。我無意淡化這件事，但至少中國這次在太平洋海域的導彈試射，並沒有像某些國家那樣推高全球天然氣與能源價格。現在的人都像盲從的綿羊，很容易被輿論洗腦。下一則，我是一名澳大利亞退伍軍人，我在想，如果這次導彈試驗是美國做的，我們還會這麼喋喋不休的指責嗎？我覺得肯定不會。西方開展導彈試射，就叫以實力維護和平。可換成中國試射導彈，就被扣上好戰、危害世界和平的帽子。西方各國政府就是一群偽君子。繼續往下，沒錯，這次試射就是要讓印度、美國這類好戰國家在圖謀打擊中國相關目標前三思而後行。再往下，中國完全有權在任意海域、任意時間測試自家裝備。下一則。伊朗邀請中國前往霍木茲海峽開展導彈試射，伊朗或許希望借此提升自身軍事能力。如果印度有意採購相關導彈，中方也可在印度洋進行發射導彈演習。再往下，當年美國在日本投下原子彈，日方反倒沒事，如今中國在太平洋試射導彈，卻被說成帶來毀滅。呵呵呵呵。下一則。這次試射地點屬於國際水域，卻同樣在台灣海峽、黃海這片海域囂張巡航，替美國人幹髒活。下一則，中國反倒把各路對手湊到一塊抱團了，中國要完了，哈哈哈哈。好的，我補充一下，朋友們，這是目前為止唯一負面評論。咱們看最後一條評論，這就是要表明，中國人能夠跨越任何距離，從任何地點發起打擊。對那些國家而言，導彈射程會是個巨大難題。好吧，各位就到這裡吧。想不到這件事上，三哥們的觀點還是比較中立的，有點讓人意外，對吧？與西方網民很不一樣。總之，7月6日的前射，其實給了全世界一個強烈的信號：中國完全有實力維護國家安全，相當於不戰而屈人之兵。實力就擺在這，你看着辦。